大家好，我是小颖。60岁的婆婆做菜时，天天放此物：降压降糖，又治咳嗽，别错过。俗话常说，老一辈的人吃的盐比你走的路还多，这话可真不假。他们积累的某些经验与智慧是值得我们学习的，特别是年纪大点的婆婆们，几十年如一日的下厨，所以在吃这一方面也很有自己的见解。我经常买菜，认识了楼下一个60多岁的婆婆。她说年龄大了，容易高血压、糖尿病等，每天炒菜的时候或者是煲汤的时候会放点马蹄，降压又降糖，对肺也好，可以化痰止咳的。正好我们家人都很喜欢吃马蹄，于是跟老婆婆请教了一下她的做法。很多朋友不知道马蹄是什么，马蹄也叫荸荠，读音 b 鼻七荠。据资料记载，马蹄具有提高免疫力、润肺化痰、生津止咳、通肠利尿的作用。马蹄中含有丰富的钾元素，也有降低血压的功效。马蹄肉质甘甜，可以生津止渴，对高血压、糖尿病患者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。婆婆说，这道菜想要把它发挥出药效食疗作用的话，调料越简单越好，最好搭配木耳一起。所以炒这道菜的时候，我只放了油、盐、大蒜。当我把这菜端上桌时，家人是非常的喜欢，越吃越香。接下来小编分享下马蹄炒木耳的具体做法。这道菜所需准备食材：马蹄、木耳、红椒、豌豆、大蒜、花生油、食盐。烹饪过程： 1. 马蹄刨去外皮，冲洗干净，放入碗中，取一点搓木耳，加温水泡发，再冲洗干净备用。 2. 豌豆用淡盐水浸泡下，再摘去头尾，洗干净。红椒也冲水，切成小块放入盘中。大蒜拍扁切碎。 3. 锅里的水烧开后，倒入一点花生油搅拌，放入豌豆，大火焯水1分钟捞起。 4. 等油温热后，先放入大蒜末爆香，再倒入木耳、红椒、豌豆，大火炝炒半分钟。 5. 接着倒入马蹄，再炒个半分钟，最后再加点食盐调味，即可出锅装盘。小贴士： 1. 木耳用温水泡发，要比冷水好。马蹄生长水下泥土中，外皮可能附有很多细菌和寄生虫，吃前一定要清洗干净，然后用刀削去外皮。马蹄本先可以生吃，所以选择最后再放，以保持食材原有的清甜味道。 2. 豌豆用淡盐水浸泡，换淘米水浸泡也可以，以便除去蔬菜表面多余的农药残留物。豌豆焯水时，我们加点花生油，是为了菜色更加清脆好看。红椒需要选用不辣的，辣的容易引发燥热。 3. 温馨提示：马蹄性寒，健脾功能虚弱，经期女性及体寒的人建议不要多吃。这个季节常吃点这菜，可以降压、降糖，有预防咳嗽，大家别错过哦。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喜欢的话记得收藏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我们下期再见。